如果让小妾的躯体内放月儿的灵魂，而月儿的躯体内放了小妾的灵魂，那你会选择哪一个呢？你说什么？什么躯体灵魂，灵魂躯体，我都给你搞糊涂了。躯体是形，灵魂是神，形与神之间，你说究竟是孰轻孰重？华三哥哥，我来了。小凯，大姐，我是小凯啊。大姐，你快出来啊！大姐，江秋荣早已不在这个玉簪之中了。那我大姐，她现在在哪里呢？她被好心困住，脱身不得。啊，那怎么办？我们赶快去救她吧。阴阳法则自有定理，唯有法善加变。当初他来求我将他放入玉簪之中时，就已做了最坏的打算。如今他只有自求多福了。贵不是，秋荣姑娘有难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假如你不去救她的话，我自己想办法。月儿，你带我来这是什么地方？小溪姐姐，你仔细看看这里的一花一草，一木一石，再好好想想你们姐弟三人同乘湖底同游画舫的情景。就是在这里，我劝你暂时还阳，你跟秋荣姐姐反而求我要改救小凯，姐弟三人手足情深，令我感到不已。曾几何时，却冰成阴阳永隔，形同陌路。这牡丹灯笼曾是你脱身寄情之物，如今也变得残破不堪，空自追忆，一人方醉。来，这壶，这船，这灯，都跟望三哥哥一样，日夜痴心苦等，只盼能等到你的一点灵犀相通，也就不负昔日相知相守之情了。你与望三哥哥两情相悦，两心相许。月儿，明明是你跟陶公子两情相悦，两心相许，为什么你一定要逼我相信我跟他才是一对恋人呢？你在还阳之前明明跟王三哥哥相知相恋，现在却丢下他独自一人忍受凄凉痛苦，空虚寂寞。够了，你说什么人鬼相恋转世还阳，我不想再听了，我也不要再待在这个地方了。你不敢听是因为你不忍回想，你不愿意待在这个地方更是因为怕触景伤情。你乱说，从头到尾尽是一派胡言，什么鬼狐画舫、牡丹灯笼全都是假的。你摸摸你自己，再看看你自己，既没有脉搏也没有鼻息，这总算是真的吧？哎呀，鬼武士，秋荣姑娘被困在法簪里面，我们都有责任的，我们得赶快想办法把她救出来。我还有正事，没有空去理会这些闲杂。什么？现在没有别的事比这件事更重要的？救人如救火，我们赶快去救他，要不然他就没救了。宇宙法则哪里是你那些凡人能懂的？我说过无能为力，你就是再逼再求，我也没有办法。鬼武士，求求你想想办法，救救秋荣姑娘吧！啊！你那个江小妾在鬼谷有难。鬼武士，我求你快想办法吧。有了，你还是用这尊石马送我去孟湖救他吧，鬼武士，我求求你吧，鬼武士！救命啊！小溪姐姐，你看，你这点，救命！你不相信啊？那真的是你弟弟，我去救他。地府派来要抓你们阴司报道的鬼差，鬼差，
己在阳间活得好好的，你凭什么说要回阴司？你以为你假借莲花大法还阳，就可以逃过阴司唱名点照吗？莫非我真是死后还阳之人？你这死鬼差！我二姐她既然已经还阳，那么她就是常人了，你不能再抓她。谁说她跟常人一样？你看你诗意飘扬，六神无主，未见人之元神，反见鬼之阴森，百人半鬼，非阴非阳，本差官岂能容你在阳间作怪？你才半人半鬼，非阴非阳呢！江小谢，你跟我回去吧。师妈，师妈，我求求你们，我要去孟湖救小谢，求求你显灵显灵吧。怎么，师妈，我求求你，师妈。动吧，师妈，动了动了，师妈，我求求你吧，显灵显灵吧。鬼武士，我求你帮帮我吧，要是你不帮我的话，我这辈子就不起来。有道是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，起来吧。莫走，小谢，陶公子，鬼差大人，小谢姑娘已经还阳转世，再也不是阴间幽魂了。你又是哪里冒出来的疯了野鬼？想深逃望三，是人不是鬼。既然是人，又何必插手鬼事？我与小谢姑娘情深意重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生死有命，由不得你龙王家疯癫。小谢。读书人，你究竟与江小谢有何关联？为何不惜舍身相救？心未透气，惺惺相惜。王三，好一个多情种！王三，江小谢，你有幸还阳，却未必见得有多少阳寿可以活。也罢，本差官就姑且让你暂留人世，你好自为之吧。王三哥哥。曹家绝对不是我该留下来的地方，我要走得越远越好。再过几天就是你我大喜之日，这两天我忙着筹备婚事，把你冷落了，你不会怪我吧？曹公子。小谢，你怎么又这么称呼我呢？我或许是我又多心了吧，昨天你才叫我信你莫疑，今天我又故态复萌，真是辜负你的一片心意啊。亮宇，我想出曹府一趟，你能不能不要阻拦我？若是你真的要走，我怎么又拦得住你呢？亮宇，其实我是想找一个人，等我找到了以后，我就会马上回来的。这样吧，我派人送你过去。不，不用了。那么我派人去接你吧。不要麻烦了，我认得路，自己可以回来的。好吧，那你要走就走吧。哎，小谢，记得早点回来，我等你。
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千里孤坟，无处话凄凉。纵使相逢应不识，尘满面，鬓如霜。陶公子，多日不见，近来是否无恙？谢谢姑娘关心，望三一切安好。不知道姑娘大驾光临，所谓何来？公子，只因公子前些日子三番两次将我误认为是公子的故人，所以我特来探望。谢谢姑娘一番好意。敢问公子，那位叫你朝思暮想、魂萦梦绣的姑娘，是否真的跟我有几分神似？若只是说相貌，她跟姑娘长得不但是一样，而且可说是眉眼一无二致。但是神情气韵，却跟姑娘完全不同。我对他终此一生，此情不渝。生死契阔，人鬼殊途，公子又何必如此痴心呢？人鬼殊途，却心意相通。如今同在人世，却咫尺天涯。公子。公子，天涯路长，公子要擅自珍重啊。与其孤独一生，为情所困，不如随风而逝，做个自在潇洒的孤魂野鬼。公子，如果他能够转世还阳，与你再续这一段生死之盟呢？还阳转世又如何？一旦他深入豪门，我这个布衣书生哪里高攀得起呢？公子，你真以为小仙是个薄情寡义、嫌贫爱富之人吗？小仙，一切的努力都白费了。我对小谢的一往情深都付诸流水，我以为凭我曹亮云的家世与才能，足以虏获一个女人的心，现在才知道，我堂堂尚书府的大少，有的只是一个残缺不全的梦。想起这点，就让我恨恨不平。我只有假手千户去除了他们。我原以为你一旦还阳转世，我们便可以生死相许，共度白首。没想到天不从人愿，我更是辜负了公子对我的一片深情。现在总算是雨过天晴，苦尽甘来了。小谢，我们立刻离开这里，从今以后长相厮守，永不分开。可是你的功名呢？大考在即。小谢，经过这些风风雨雨之后，我早就将功名视为粪土。我希望立刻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从此以后男耕女织，做一辈子平平凡凡的柴米夫妻。望三，小谢，陶望三，江小谢，你们各有婚约，却孤男寡女，深夜在此幽会，难道不怕天下人耻笑吗？江小谢，你还是快随我回府去吧。陶望三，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，如果惹恼了曹大人，你们俩都没命了。望三，我就算拼了这条命，我也不会让你们带他走的。
王三，我死也要跟你在一起。你们真是一对痴男怨女。不是，不用事，我求求你，先想办法吧。事到如今，我也没有别的办法。只有石马一尊可以将你们送出这间屋子。至于以后的事，你们只有自求多福。是啊，石马，怎么没有想到呢？小谢，我们。救命啊！小姐姐，救命啊！小姐姐，救命！月儿，小姐姐姐，你快跟我走吧。月儿，望三他，望三，小姐姐姐，望三哥哥，我会想办法救他的，我们快走，走，月儿。陶望三、江小谢，你们还想逃吗？快走！可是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曹公子，你这是做什么？陶望三，你我之间的是非恩怨，今天可以做一个了结了吧？曹公子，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陶望三，十年寒窗枉读圣贤书，一言一行令人发指。我陶望三没有什么不可告人之处的。陶望三，在你赶考途中巧遇江氏姐弟，与小谢结下人鬼之情，那是你悲天悯人，书生本色。可是你不应该在我与小谢婚期在即之际与他旧情未了。你把我这尚书府少爷置于何处？你既然知道我跟小谢定情在先，你就不应该仗着权势横刀夺爱。如今我跟小谢结后重逢，没有人能够把我们拆散。我得不到的东西，谁也别想得到。Yeah.
怎么会是你呢？女儿求放过王三哥。月儿，对小谢姐姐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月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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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月儿。和太阳不下山。